这一次我执着面对人性的沉醉，我并不在乎这是错还是对，就算是神仙，我不顾一切，就算是痴迷，我也执迷不悔。别人说我应该放弃，应该睁开眼，我用我的心去看，去感觉，你并不是我，又怎能了解？就算是执迷，就让我执迷不悔。我不是你们想的如此完美，我承认有时也会辨不清真伪，并非我不愿意走出迷堆，只是这次是自己而不是谁。要我用谁的心去体会，真真切切地感受周围，就算痛苦，就算是泪，也是属于我的伤悲。我还能用谁的心去体会，真真切切地感受周围，就算疲倦，就算是累，也只能执迷